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戒槟榔戒烟戒酒课堂，这里有最专业的戒槟榔戒烟戒酒知识，健康又实用。肺是非常重要的人体器官，是呼吸系统不可替代的重要的一员。肺部出现问题对身体健康的影响是非常大的，也会给人很大的身体上的折磨。肺的健康必须引起人们足够的重视。那么肺癌发生时，不仅仅出现咳嗽的表现，还有哪些明显的信号呢？一、胸部疼痛。在肺癌发病过程中，很多人会感觉到胸部疼痛，这种感觉产生有可能就是肺部功能受损，此时患者的胸部会有不规则的隐痛、钝痛情况出现。二、胸闷气短。在肺癌威胁健康的过程中，许多不良症状是比较明显的，如果出现了胸闷气短这种现象，有可能就是肺癌发出的信号。三、声音嘶哑。在肺癌发病过程中，患者主要的表现就是咳嗽，部分患者还会出现声音嘶哑的感觉。对于声音嘶哑的症状，很多人会误以为是咽喉部位的病变引起的。呼吸困难。在肺癌发病过程中，不仅仅会有咳嗽的现象，患者还会经常感觉到呼吸困难这种现象发生，有可能是局部肿瘤压迫气管引起。总的来说，肺癌出现时，身体发出的信号明显，除了咳嗽之外，还有以上几种不良表现，因此发觉肺癌的信号需要马上治疗。好了，今天就说到这里，如果大家还有什么疑问，关注我，带你戒除各种不良嗜好。